大家好，我是蓝波老师，在这边我要为各位介绍一下这一次G230的舞蹈示范。这次有几个重点，第一个重点就是30，也是一个 OK 的手势的概念。然后最重要是从眼睛看过去，还记得在一开始的时候，在你的眼睛画2圈，1圈、2圈之后，好像在眨着眼睛看着一样，旋转它一下，旋转它一下，双手往空中慢慢的拉下来。第一个的象征天空的飞鸟，所以你要有点飞行，飞上去，再重复动作，2圈，2圈，好，看世界，很好，双手打开。第二个是海洋的象征，是鱼，好，所以你轻松的两边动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好，眨眼睛，很好，手往上，高山跟森林。一层一层上去，好，最后你从眼睛像望远镜看过去，准备好了没？拉过来，准备好没？胸口轻松拍2下，往前，谢谢你。最重要的是从这个视窗去看到这个世界，爱护我们的地球。以上就是示范的所有动作。